嗨大家，欢迎收看这礼拜的超真少年。我们这礼拜呢拍摄地点在韩国。讲到韩国呢，你是不是就会想到很多厉害的偶像团体啊、女团团体啊、啦啦队啊？哇，你都会。我看你外搞。我看你啊。但是呢，在工业界或者是你在你的生活周边，其实有几个非常大的品牌，不管是像是 LG 啊、神送啊、Hyundai 啊、Kia 啊，就是有很多韩国的大企业攻占着世界各地。而在今天我们来到这个地方非常特别，它叫水源。水源呢，它其实是三星的总部。那你知道所谓的三星，大家现在可能会觉得它的电视很有名，它的冰箱很有名，或者是它的手机很有名，但其实它一开始是在卖小鱼干的。为什么我知道这件事呢？因为我今天要带大家去看三星的博物馆。Let's go。各位朋友，三星总部啊，总共有3万人在这边的三星水源总部，我们一起来进去看看吧。在开始进到三星的博物馆里面，他们一开始会用先几个萤幕，然后表示给你看说人类从公元几年啊，然后开始发现了电啊，然后之后它那个屏幕会像是一个活板一样打开，打开之后你就进到这样子的空间。就这样的空间，它的在这一层楼都是全世界的发明，然后它就全部会在这一层的展厅里面，然后出现给你看。然后在这个里面，它就会有一区一区比较独特的发明的时候，它在上面这个就会出现很多萤幕投影机，就会在这个整个空间里面展示给你看。这是一种蛮特别的博物馆展示的方法。接着我们现在到楼下的展厅，他就会开始讲说啊，三星是怎么崛起的啊，然后以前他们做半导体啊，三星半导体称为叫韩国人的大名，就是工业里面很重要的一部分。其实在这整个展厅里面，你就会看到从以前最早的第一台电视，然后当然里面他们也展示了很多包含 Sony 啊，然后通用电视啊，或者是世界各个品牌的电视，然后一路到他们三星做的第一台的电视显示器，它就很像是我们有一年拍的那个宾士博物馆一样，它同时在讲整个世界的工业历史，然后同时就说他们三星这间公司在这整个世界的工业历史里面，然后他们是采哪一个区块哪一条线，然后开始加入了整个世界的演进，就是从前面有电视，然后一路到通讯，就是电话，然后一路是怎么样从像阿兵哥摇拐拐，像出现了第一台手机。所以以前三星的手机折叠的2000年呢，这2000年的时代是我小时候的时候，然后这台我还用过。A565一路到就是出现了就是不同的萤幕啊，然后什么手表的手机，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对这个有没有印象 ？AnyCall 就是不知道大家对这个东西有没有记忆，很像假装你是手表，像现在的智慧型手机啊。然后一路到这个 N270，这个造型我有印象，因为那个时候觉得它的造型非常的帅。然后之后就一路到现在进到现在新型的手机模式了，那么这就是近代的三星手机了。N7000啊，然后有触控笔啊，他们三星每一些时代经典的手机的样子。这个 Nokia， 所以他们就是除了会放自己的东西，我觉得这个蛮值得参观的，就是不是一直在讲自己的公司多厉害多厉害，同时也会放到 Motorola、Nokia， 然后以前不同年代的产品，就是它属于跨时代性的产品，它都会陈列在这个地方。来，我大家看这个童年的记忆 ，Nokia 3210。水源这个地方可能大家平常比较不会来，但是如果你对于工业啊、通讯有兴趣的话，你就可以来到这个博物馆看，你就可以从手机从1G、2G、3G、4G， 然后一路到现在5G， 它这边有点像是做一个不同时代的分化。以前只能用电话通话，然后之后出现了可以传 email、相机。3G 你能够接到 Internet， 然后开始4G， 我们开始能够看了 YouTube， 到5G 啊，云端下载手机啊，特斯拉啊，它的整个演进，他们就会出现三星在这个年代的时候，他们担于了什么样的角色？另外有趣的可以跟大家提一下，在这个我还没出生的年代，1983年出现的 Motorola 的第一个手机，就是能够不用接线的手机，号称当时一台手机的价格大概是一台蓝宝坚尼的价格。然后呢，如果你充电充8个小时，大概讲电话可以让你讲30分钟。你看，所有的工业技术都不是一触可及的。以前就是从电池的寿命能力啊，然后到通讯
的技术啊，然后还有一路到不管是触控你的所有的功能，它的耗电量，很多的演进就是同时你的电池进步了，那你触控所要使用的能量减少了。说个假设好，你按个按键1、2、3，假设以前那个年代要花这么大的电量，然后可能现在你用按个1、2、3，它的技术可以衍生到，能量消耗可以变到这么小，然后电池技术增加了，你的耗能减少了，然后就慢慢把科技是演进推到现在，我现在手上的一台摄影机非常的渺小，然后到我们现在一台手机可以处理所有的公司的大小事，我觉得这个就是可以在这个地方看到很多科技的演进。但是在回到历史之前，正如我开头所提到的，其实三星一开始它并不是做手机、做电视的专家，而它一开始呢也是在卖鱼竿的，专门出口卖鱼竿。而当时的创办人呢叫做李秉哲先生，他在1938年的时候，当时创立了三星商会。而三星它为什么会称为三星呢？可能大家都会听到神送，以为那是谐音梗，而是因为在韩国呢，三星代表3件事，应该是6件事。这个3呢，前面就代表了永恒、很大、很强，而这个星呢，代表着永远闪耀着纯洁的光芒，明亮，而且它永恒不灭，简称为三星。它是一个很大、很强、永恒不灭、又明亮又很纯洁的一个杂货店。而你一定会想说，那它究竟是怎么样从一个干妈店、一个小小的杂货店，转到现在变成许多科技业耳熟能详的三星？很多人手机都拿了三星，很多你家电视看的都三星，跟很多其实半导体也都是三星。虽然台积电还是比较厉害，现在怎么办到的呢？这个时候你就把历史时间回到1968年，你知道当时大家都会知道三星啊，你就是因为有政府的支持啊，你才能够怎样了？没错，就是因为政府。当年呢，其实政府他们希望三星呢成为一个出口战略型的一个公司，所以政府就提出了一个8年的基本计划。这个计划呢就涵盖了整个三星公司他们非常重要的脉络。所以三星它是怎么样从一个杂货店变到现在成为大家很多人都会听到的三星电子这个名词出现呢？它其实就是在这个整个政府的支持下。但是呢，从三星转行成电子，然后再转到现在能够攻略全世界呢，其实是从一个葬礼开始的。葬礼。他们改做殡葬业，随喜寿命。所以不是一个葬礼。大家曾经有没有听过以前那个台湾制鞋业很厉害嘛？然后曾经把那个要交给 Nike， 但是品质做不好的球鞋有没有？然后全部把它堆在公司门口，然后放一把火把它烧了，对。所以这大家应该很多台湾人都听过这个曾经什么拿到什么 Nike 订单的这个很有名的故事。好啊，三星也是一样。但它烧的不是球鞋，因为曾经的三星，1990年代那个时候的三星，它其实呢是一种低价便宜做不好的代表，简称为廉价低品质，就是你可能就把它先变成原来 Made in China 那种概念，地图炮打起来，很像哦。你们不觉得这样子吗？就那个很像是一个国格，有没有？你只要后面打的 Made in Japan， 你就觉得哇，干好像做得不错哦。然后人家打Made in China， 那感觉就不太一样。然后呢 Made in 台湾也是会被考谁？曾经被考谁啊？对，现在有比较少被考谁啊。当你有更烂的出现的时候，然后大家自己在进步的时候就比较少。你以前记不记得以前那个世界末日？是世界末日，会坏的东西都是来自台湾。你知道那个时候那个砸那个机器被考谁到好莱坞去呢？曾经是被考谁到这样子。你看现在台积电不一样了，感觉不一样了，还是要自立自强。他们三星也曾经也是这样。当时在1990年代的时候，当时他的会长李健熙呢，他就是视察他的工厂，来看我们这个公司现在的生产量，我们的 QC 啊，我们的良率做得如何呢？然后呢，他就逛了一圈发现整间公司的手机瑕疵高达11.8%，做的1000只手机里面有118只手机是坏掉的，简直是你做的手机10只里面就有1只要拿去烧就对了。然后这个时候看到这个报表就是剉赛，如果我们再不改变的话，那这三星的公司根本就会完蛋。所以他也不是想改变就马上改变了，一路又搞了5年，到了1990年到1995年这段5年的期间，基本上这个员工完全不差小他，好继续做出烂手机来。到了1995年，有一次他就把全部公司2000个员工召集过来，他就在那个韩国的龟尾厂，在这些员工面前呢，直接堆起了一个将近15万只的什么手机啊、传真机啊，就是各种就是做烂的3C产品，然后放一把火把它烧了。这个烧下去，你知道烧了多少钱吗？多少钱？你知道我们101火放多少钱吗？100万不到，自己上一场。他烧的那一次500亿韩元，相当于台币就差不多15亿哦。但是你要想，那是1995年的时候，1995年的15亿，跟现在15亿就完全不一样。在这个烟雾弥漫的浓烟当中，这个员工的泪水一路哭泣。浓烟太浓。对，我觉得应该是浓烟太浓。现在如果敢放火这样烧，我跟你讲，环保局那个ESG都闷走啊。然后李建勋这个时候
就从旁边走过去，很冷冽的告诉大家：“你若是个继续做出这种品质的物件的哦，我过来帮会修思密达。”就在这个传奇故事之下呢，跟会长的干掉声之后，他们三星就突然变成品质第一，做得很好。他们就直接把这个生产数量直接烧掉了，把数量要做得多，要把它改成我们数量不重要，但是我们要品质要做到最好。三星它再也不是变成那个做得快的公司，而是变成做得好的公司。如果你称之为1995年呢，当时的那把火是一个逆袭，那2006年就是一个华丽转身期。因为在那个时代其实整个电视呢都还是 Sony 的天下。Sony 他们就是那种很高的规格嘛，然后很好的制度嘛，跟日本人做东西就做得很精准嘛，所以在以前那个年代，大家都Sony 电视超棒，Sony 电视最好。其实现在也不错了，现在还是蛮好。Sony 的黑，现在我觉得 Sony 的黑还是做的都比大家好，因为在当时的日本工业历史呢，其实日本当时的工业电子它已经非常的成熟了，韩国其实还有一段路要走。所以很多时候大家都在想说，台湾你应该要走什么路线啊？台湾你应该要来做什么东西啊？那个其实跟很多这个国家的工业基础的当时的程度跟供应链是有蛮大的关系。三星就想说既然我的规格跟精度没办法做像日本 Sony 一样，那我就来走一条大家从来没有走过的路，画一个大家看不到的东西，但是改了之后呢，就可以价钱变得比较贵的，叫做美感漂亮的三星。他们的设计师呢，就会觉得如果我现在规格做不了别人，那至少我的外观、我的美学，或者是我的线条感要吸引人。所以呢，他就在一个社交场合里面拿着红酒在那边晃，他就突然来了灵感。当时的设计师呢，就做出了一个叫波尔多系列。这个电视呢，就突然改掉了以前电视那种黑盒子的笨重感，它呢的底座就像红酒杯一样的圆润，那个边框透出那种深邃的半透明的红酒色。其实当时我觉得三星在那个时代做出了一个电视呢，它出现在客厅，它呢不只是放在那边的一个家电、一个盒子，而呢是把它变成像是一个装置、一个雕塑物、一个艺术品一样。这个美学上面的大胆豪赌呢，就在全世界里面大获全胜。直到2006年，这个波尔多系列呢，直接把 Sony 的电视打趴，瞬间就夺下了这个全世界电视销售冠军的宝座。而这个宝座呢，一坐上去就是19年，到现在还没有人能够打破它。而且光是电视这一块，你知道，就连现在三星的电视在全世界的市占率还是到16%多，其实很高。100台电视有16台就是他们的。然后所以数位电视跟曲面电视，其实这两个东西算是三星这间公司的代表作。但是现在大家已经好像都用得很习惯了，所以大家从看数位电视也看得很习惯了，所以我知道。然后你知道全世界现在都有很多智慧型手表，其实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手表手机，应该算是数位手表对不对？应该怎么讲？这个形容词很怪，智慧型手表。当时三星他们在博物馆里面是这么讲的，不是我讲的。他们说他们是全世界第一个发明把手机手表智慧手表，然后把它变到手上面，就是我刚刚拍到的那个手表的那个造型。然后之后我们就进到下面，就会进到越来越看到现代我们的年代了，就看到他们进到家电然后有他们的平板然后智慧型手机或者是无边框的电视越来越像很像在逛家具展。然后跟他们最近新出了 Galaxy Slim， 就是他们的手指，它能够戴在手指上，然后让你得到很多的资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炫炮的电视，可能大家看这个电视觉得没有什么特别的，但是它现在就号称就是它是个 8K 电视。但是呢，如果你的影像画面你没有到 4K， 或者是你是 HD， 它都可以把它用 AI 把它改成 8K 的画面。对，然后他们现在就在讲说，就是整个数位家庭嘛，就是家庭式管理，所以你的电视也能够拿来找手机，然后当然就是这种各种电器都能够触控。然后如果在这一趟里面，我觉得很酷的东西就是三星的冰箱。大家想说三星的冰箱有什么好帅的？就是它里面是一种仓储工业管理在冰箱里。它的冰箱里面它除了就是能够只有冰食物之外，它另外可以记录说你这个东西什么时候放进去的，然后什么东西快要过期了，然后你拿出来的时候，它会在萤幕上面记录，就说你在几月几号拿了这个东西，你就不会有就是放到冰箱过期的问题，快过期会通知你手机。这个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普及，但是我在这一趟里面看到蛮酷的三星的冰箱在这。然后另外我觉得这个超酷的，它是一个萤幕，但是我不知道怎么样跟大家表达这个，它其实在萤幕看起来里面是 3D 的，就是它是平面的，但是它只有在正中心的时候，你感觉这个东西是在萤幕里面是 3D 立体的。那我从旁边看起来是蛮蠢的。你的站姿。这样子看起来你会觉得它很立体，而且你只要一个手挡过去一个眼睛，你就会变成平面的。然后你如果有对正的话，这个东西会有4、5个层次在前面，蛮酷的。给大家示范老师以后上课就不用再吃粉笔灰了。
来啊，我们加1等于 m7平方，这什么意思呢？没什么意思，这是 mn。然后 c 在上面。哦，想不想回去当老师啊？不想。你家有在工业环境长大的小孩子吗？虽然你没办法跟副总在同样的公司工作，但你可以跟他用一样的口水巾跟一样的 T 恤。一个工具箱里面有3件工业宝宝 T， 还有副总口水巾。数量有限，要买要快，因为我知道这年头少子化非常的严重。但你可以送给在工业环境中长大的小 baby 们，记得那句话：从小学工业，长大赚大钱。本集广告由副总个人赞助播出。还有超认真8公咖啡绿挂组合，现正热卖中。最后就结束了，一路从以前的什么世界科技啊，到半导体啊，然后显示器啊、手机啊，然后跟家电，就大概以他们这几个大概念。不过我觉得他们这个牛链主要还是给一些生活日常民众会比较接触的东西看的，所以逛起来没有什么太大的压力，没有像一些工业博物馆就真的有很深的资讯，跟你会看到会想睡觉的东西，其实蛮亲民的，然后是可以玩。那主要是因为我们在这团里面有一些领导们所以我们就变得拍得很痛苦，所以可能有一些画面尽量是用音色的，或者是我们回台湾再补给大家。如果你会来韩国，然后你会真的对三星这个公司很有兴趣的话，每个礼拜6它有开放给一般民众，然后我们这个是在前1个月另外预约的导览团，所以有些东西有被限制被拍摄，有点可惜。不过我觉得还是蛮酷的体验。如果你来到韩国到水源这个地方，你如果不是只为了逛街买一些化妆品或者是买一些保养品的话，我觉得你可以到三星的总部看看，这非常的大，你就可以感受到那个韩国在地企业的感受，3万多人都在这里。然后另外特别就是它其实很难到达这个地方。我们另外放一段在会员影片，就是这个地方到底多难，这个路线到底多复杂，我放在会员影片里面告诉大家。那就这礼拜超认真少年，我们下礼拜再见喽，卡萨米达，加内。你说要讲什么 ？Galaxy。我拿着手机，但是没有三星的手机是吗？我还真的没有。Any restaurant you recommend? ramen. No, Ramen? ramen. Local food. Local food, Korea food. Korea local food. 삼겹살.这家三星同事推荐最好吃。三星员工不是用三星手机。对，他是三星的员工，但他用的不是三星手机，所以不能拍到他的脸，不然他会被废掉。如果我没开，撤。